咋说？记录一下美好生活。记录一下好啥说不成。美好生活啊！美好生活啊！记录上好美好。围脸沟。围脸沟。啥围脸沟啊？就是今天大棚要拆了。啊，今儿是大棚拆了啊！拆了啊！为啥？俺这啥年纪也种不了这么多了啊，种不了，真是弄不了了。你也岁数大了，你叫他歇歇吧，成天不使劲，奶奶跟他弟弟真是可干了。不动，弄不动。哎，没事呀，你说没事就中啊。嘿呀嘿，好吧。1、2，好慢点，他光撅啊。嘿。上午管饭。管饭。你要啥？这就搁这溜了，让老热试瓢吧，没咋事。还来点油。好。这啥子打的没？哎呀！准备下面点儿。肉块太大了。肉块太大，你那么看看哪个比是那大正了烂开？小妹儿。下锅嘞！趴地下挖的菠菜。啊，趴地下挖的。菠菜趴那挺弯的，是吧？趴着趴那挺出来挺弯的。银房拉住他，外面这喝啥好吃的什么来3只，3只，再弄点臊子。好，谁也不知道谁啥着的，啥吃吧。真好吃。美得很。没吃了，肉吃了。我眼角看到那一个碗。在这。就是，俺2.5都够吃。那里还有嘞啊！玩儿水泡。这一会儿怪对的。你今儿吃的还老快了。明儿上午肯定土豆。好吃。明儿上午土豆我回来。土豆上哪找啊？我这从那边上，喝别上。那快点。我月亮没开门。